Hello， 大家好，这里是带大家探索宇宙的科幻战舰，我是主播迷妹。今天为大家介绍的是一部惊悚科幻片《吸水芯片》。2002年，纽约大学的科学家将芯片植入老鼠大脑，借助遥控装置控制老鼠的活动。这是人类首次利用外力控制生物意志。不知道过了多久，吸水芯片问世了。只需要在体内植入这种芯片，它就可以智能地操控人类的身体。人类也可以完全按自己的意志来对芯片进行开关。娜塔埃尔是吸水芯片公司的一名工程师，作为公司的员工，他自然也在身体里植入了吸水芯片。这天，他被吸水芯片自动唤醒，在芯片的提示下挑选合适的饮料，起床做早餐，一切都在芯片的操持下井然有序地进行着。电视里播放着吸水芯片的广告，它可以让你做什么事情都游刃有余，随心所欲，高枕无忧。而此时的娜塔埃尔正因为不会系领带而发愁，他开启了自动模式，一闭眼，刷刷刷，行云流水就把领带挤出花来了。他心满意足地开车上班，在车上开启了自动模式，闭着眼睛在车上补了个觉，全程由蟋蟀芯片控制他的身体，带他到达了工作地点。今天的工作是修复一名自闭儿童的芯片，他的父母只能靠芯片和他交流。但是最近芯片出了故障，导致孩子一直去抓自己的脖子，想把芯片挖出来。随后娜塔埃尔便穿上了专业装置，操控男孩把玩手里的魔方，检查他的植入芯片问题出在哪里。如果体内压力激素过高，芯片就会因过载保护停止工作。而由于魔方一直无法转好，男孩崩溃了，又开始抓自己的脖子。他的父母请求娜塔埃尔帮他们关掉过载保护，而这是违反公司规定的。正在娜塔埃尔犹豫不决的时候，他体内的芯片提醒他不要这么做，万一出事儿，他一定脱不了干系。娜塔埃尔理智地拒绝了这对夫妇。他来到女友所在的医院，遇到了一个说自己芯片坏掉的男人。男人一眼就认出了他工程师的身份，说自己的芯片总是操控他做一些自己不想做的事情。娜塔埃尔觉得很奇怪，从女友口中才得知这个男人有精神分裂症，他体内的芯片早在10年前就被摘除了。他们一起去食堂，又遇到了一个在去年摘除芯片的女人。她自从摘除芯片后就患上了布里丹综合症，就好比将两份食物放在你面前，而你不知道该选择哪个，直到最后活活饿死，相当于终极版的选择困难症。果然女人在食物面前崩溃的大哭，只能靠医护人员为她进食。女友很担心娜塔埃尔的状况，因为她是个连啪啪啪都要开自动模式的人。微妙的气氛下，娜塔埃尔拿出从男孩家里带出来的魔方开始玩，女友却一眼看出了端倪，说不可能转好，因为有一张颜色的贴纸位置是错的。午饭过后，他们发现精神分裂的那个男人拿着钻头对着自己，说要将脖子里的芯片取出来。娜塔埃尔只能将计就计，骗他说自己已经帮他将芯片调试好了，不会再出现坏掉的情况。男人这才冷静下来，说娜塔埃尔脑子里的芯片给他的建议是对男人说真话。娜塔埃尔没有听芯片的意见。随后他又来到男孩家里，要为男孩关掉过载保护，过程进行得很顺利。然而在最后一刻，芯片却开启了自动模式，也就是说男孩的身体自此就被芯片操控，成为了芯片的傀儡。但他的父母似乎很满意这个愿意与他们交流的孩子，这让娜塔埃尔有些挫败。他回到车上，发现精神分裂症的男人正坐在他的车里，拿着钻头对着他。他情绪崩溃，说自己的芯片根本就没有维修好。娜塔埃尔有些慌神，芯片提醒他此刻不要说真话，但娜塔埃尔再次违背了芯片的意志，结果就是男人开启了钻头。娜塔埃尔在男孩家里醒来，他发现男孩会紧张是因为不喜欢芯片，只需要给他摘除就能恢复正常。而他的父母早就知道了这个事实，只不过他们就是想要现在这样子的孩子。这俩夫妇吓得娜塔埃尔一身冷汗，想赶紧切到自动模式，但是切了半天都没有反应。他才想起来刚才男人对他做的一切，男人取出了他脖子里的芯片，幻想装在了自己身上，还在他的车上开启了自动模式。然而这一切都只是他精神分裂的幻想，很快他就因为闭着眼睛开车被撞死了。失去了芯片的娜塔埃尔什么都不会，连蛋都打不好。此刻的他也患上了布里丹综合症，正在两个饮品面前陷入了沉思。好了，今天电影就介绍到这里了，如果你点赞关注评论的话，我就陪你一起看好看的电影哦。科幻战舰带你看尽各种精彩科幻电影，下期见了。